多谢吼，各位高官啦。大家啊，这个地方，好，这个好。来啊，这是今仔这摆来吃菜做菜啊，是什么名？啊，菜油的咯，啊，菜头油咯。好食哦！来啦，今仔日拢上什么名啊？好好，免钱，喂，这是你哦？大兄是你啊？大兄，这是我今仔这摆来吃菜，这送你啦。谁是你大兄啦？无你危险啦！离开我地盘走啦！少年人，你不是要过来噻？叫你走，你无听。大兄，你就算哦，你做这功德，请我一碗饭吃，好到你的单位边仔上客一个。我怎么讲啊？我讲你听无？好，爱我动手是不是？大兄，你妈嘞！走啊！我讲钱的菜，你妈嘞啦，大兄。走啊！走啊！看，头一间咧老练呢，过来看卖。你会想死的哟！好啦，无法为你，当作报白尔哟。你过，对，按完照吧。啊！好，你真歹啊！我等你。光头白日，你安尼欺负一个查某囡仔，算什么查甫囝？拍什么拍啊？一个查某囡仔，而且互人欺负，恁竟然无甲一个甲跳出来甲伊斗相共，恁敢袂感觉真见笑？先用菜头搞骗，好啦。阿本，阿本，对，阿本安尼，我，阿本，伤口无看啦，啊你好无？我的兄弟啊，你是个怎样？阿爸，这面头家，你莫去咁爆了，叫你气啦！我是等来看你啊。阿本啊，你好无哈？你好不好？你今日较瘦呢。就看那个，喂，干丁大哥，食饭啦！干丁大哥，食饭啦！来，进来，好料哟！啊？啊，阮住喺这张画上，你是位倒找来？迄规家拢嘛有。我意思是讲哦，进前满城咧掠玉兰花的时阵啊，自从你的上司大兄田某头家过身了后，我才想到讲，我竟然连伊一张相拢无。我做惊食老的时阵，连田某头家伊生到什么形煞袂记的。到迄个时阵是要安怎？我就去街路一直找，才找到这张上较清气的家摕转来搭。安尼我就逐工会当看到伊啊。田某头家。好了，唔通讲啊！看来看去哦，你两个实在足同的，不愧是相识啊！阿婉呐，啊，你若要谈恋爱吼，小等下讲啦，先食饱啦，吼，笑死人。来，食饭。来，食饭啦。来，起来食饭。等下。阿爸啦，啊是有人客是？不是人客啊，是家己人啊。田某头家，食饭啊，较济。田某头家，我你讲哦，今仔日两个兄弟啊拢总转来，等下哦，你一定要好好甲因开讲，知无？哇，这是你上爱食长安卵哦，还有卤卵，嘿，紧来，紧阿食。婉呐，
顿饭好好食就好啊，你啊变鬼变怪。我哪咧变鬼变怪啦？人我逐工吼，拢嘛食三顿拢安尼做啊，我从来都毋捌惊过。无啊，咪姑诶，迄天我大较早嘛是你的头家了，伊即摆变成鬼，你就咧惊？我毋是惊啦，我是惊即摆你安尼吼，走火入魔会起笑啦。我若无安尼做吼，我才会起笑啦。无定恁感觉我安尼做是做戆的，毋过恁有想过无？添我头家伊较早是遐尔啊漂白，遐尔爱佚佗。假如讲有一天伊若想要转来厝的时阵，无所在人去，到迄个时阵，伊就变成孤魂野鬼。我阿母安尼一片的真心，你谁会当了解？哈？阿母啊，阿爸啦，你唔通哭啦，你的心意啊，阮大一定知影。就是。当然嘛是真实的啊！我甲阮大是相生啊，你安尼做，我就会感动，阮大嘛一定会感动的啦。别人安尼讲哦，我可能唔相信。毋过你若安尼讲，我就放心啊。食饭啊，食饭。来，食饭。啊对啦，咸面头家，你即摆转来，应该袂阁走啊啦吼。阿爸，我甲咪姑吼。你是毋是甲我讲，你等下就要走了？你敢知影？你无伫我身躯边，我一个人伫咧台北城，我是安尼互糟蹋，我是安尼互欺负，你知影无？啊，咸面头家。阿爸啦，我甲咪姑会留来，会住落来啦。真是的哦！害我咧烦恼一道久啊！食饭啦！我等下咧香烧水，甲你烫身躯，然后呢，甲你房间整理理。虽然讲我这个所在较无舒适来讲，也毋过小可款者，大三人还可以住一日。食饭啦！阿爸啦，来，这钱吼，你收起来。这阵啊，莫过去卖菜，留喺厝好好休困，知无？咸面头家，你是对我足好，佮替我想遮尔多。后摆莫过叫我头家，叫我添丁仔就好，知无？这边哪会用的？让我看到你哦，就敢若亲像伊看到添我头家同款。伊对我的温柔、体贴，甲伊的笑容，过去往事，我规个拢甲伊瀑布出来。就算讲你我过瘾一个，敢我咧也袂用的心。哎咯，啊，我听了吼，心内真艰苦，会去甘笋的。啊无，我叫你添丁大，啊若较认识的时阵，我就叫丁丁。啊，你讲我咧好无？好啦，我啦，好啦。你滚！哎呦，呀！是啊，有你敢撞击啦你！好啊啦，你两个啊，莫多吵啦，一个见面人等袂完啦，走啦，食饭啦。是你，毋是我。食饭啦！你该食饭啦。差不多啊，食老两啦。哇，啊，你真正要带阿板来头？我本来就是阿板，过了真顺利，像知影吼。既然要倒来吼，我看安尼啦。阿本啊，甲你甲田木大看做同一个人啊，啊你哦，佫无讨厌伊啊。我看吼，你甲阿本真是天生一对。啊？啊，恁两个一个见面吼，就答袂完啦。后摆生活绝对袂无聊啦。搁再讲，阿本啊，即马嘛是真正需要一个查甫人来去照顾啦。我看这个责任就交你啦。大啊，你莫甲我吼，甲阿本啊塞做对啦。阮两个见面哦，敢若冤仇人呢？伊的个性佫遮尔啊赤啦，我要哪会当的啦？叫我甲伊做伙啊，我甘愿来去做伙想。哦，你甲阿本啊看佫遮尔无价值哦。无怪你无爱伫意啦，对无？无啦，毋是安尼啦，大啊。但其实阿本啊吼嘛无差啦，是我个人的问题，我甲伊袂合啦。但是你就无共啊，但阿本啊吼，遮尔啊介意你，佫遮尔啊听你的话呢。我咧甲看阿本啊对你吼，一定会对天福大哦，抑佫好100倍10000倍。哎，大啊，你是一个好人呢，对无啊？做小弟啊，我吼嘛是希望讲你会当娶一个某，过一个安稳的家庭啊。你讲去外口打拼奋斗，转来上无马口一碗饭，一碗烧汤通啉，安尼毋是真好？啊，你看当即摆，你是有一顿无一顿呢？你过的生活哦，就敢若半流浪安尼，歹过啦。咪姑啊，大个过去的代志，你上了解。你想看觅，
我感觉有迄个权利会当去爱别个查某人。哎，谁讲无啊？对啊，你唔通因为阿嫂安尼啊，你这世人无想要娶某呢？阿仁要安怎？阿仁需要一个老母啦，你也想看卖？莫阁讲感情的代志，个大个啊！加替你家己想吼，较实在啦。莫吵完我的代志啦，你要来袂？行，来行。唔只，唔只大个，大个。你若订伊煮啊尔？来，哥，是啦，我无几工啊，食完，搁来添啥货去？你要几斤啊？哦，搞订10斤啊10块。好，10块。好，来。哎，小弟，你看，一斤搁8公尔呢，啊10斤8块，你收我10块啊？你当我无读书，不要算啥啥？迄是昨昏的价钱，今日1斤是1块，你要10斤，敢是10块？哎呀，你做生意人呢啊？你看我要卖偌济就卖偌济啊？你根本咧食人嘛？高雄市啊，你讲对无？就是啊，昨日哦，1斤才7公尔呢。对，问题我人看。我是这间店的头家，我讲的话有准算，啊啦，话用了。有钱买米的留落来，无钱买米的哦，莫倒伫遮妨害我做生意。请。司机长，快点，请。免，我来看看水走啦。哦，阿弟啊，皇帝，好。哦，生意阁袂歹咧哈。希望你管教啦。这个意思。哎，无得变，你无咯，这个意思。无得变，认得，你认得赢啦。无得变。好啦，看你遐有生意啊，今仔用啊，我要请一个总督府来的这个调查官。哦，先算咧，我就来带你来看，什么叫做正港大人物？嗯，我也要去哦。大人物啦啊！你啉茶啦，免。孙家嘿，多无孙家多无。带你上家，带你啊！大爷，这你的新闻哦，不得了你咧！当然要去大人物咧。你礼拜啊，小改一下，你即摆开始哦，1斤加5角。好，歹势哦，即摆哦，1斤起5角哈，来。这贵哦，这人哦，慢点，来，走。啊，嫌贵了，卖买啦。我想啊去过去，肯定哦，毋是干那人先添我头家，连你辛苦的味都拢足共款的。不管是兄弟啊，啊嘛无管哦，我常常咧分袂清楚谁是本尊，啊谁是分身。哦，我这面龟吼，你臭汗什么啊？那洗都拢洗袂起来啦。奇怪呢，啊白白食五谷的，那伊流出来我特别臭。啊，分开拍，对，爱分开拍，安尼臭汗什么吼，才袂传染着。真慢。啊，有啥物代志是？阿公，你这个所在有侵犯人的小。无这个代志啦，但是你莫听人后白讲，只讲我一个人咧大尔，我是一个流女子，我哪有可能去闯什么人冤啦？我查哪会知影？我查看卖咧。啊，大人啦，无这个代志啥啦？我别查啦，大人啦，啥啦？阿伯。我，你讲哎呦，你是咧创啥嘛？你整这型的害人我要惊死呢！谁叫你偷带伫遐讲我的歹话？你哦，安那？就是这样个人嘛，我才会讲你的歹话啦。要若无，我若不爱去讲顶个的歹话，因为伊无亲像你，这尔爱作怪，遐尔爱创敌人啊！哈！我哪有啦？这尔爱作怪，遐尔爱创敌人啊！哈！我哪有啦？安怎啦？我啦，是我啦。
你放啦！阮大个吼，我哪会做怪？伊做大怪啦，大官啦，我做小怪，小官啦。好啊啦，时间无早，出来。好啦，啊，不，你两个穿是要倒位啦？我们要出去办一寡代志，等下再跟你讲。呀，你听咧？哎，查某人吼有耳无喙，谈做煮饭，等查甫人倒来就烧。小你头来小。我甲人等伫咧厝里，上多我甲人爱煮饭尔。我若较骨力来练吼，我嘛陪你种地啊，我嘛是煮饭好啊啦。你啊，我请这书，好喏，感觉喏。哇，大伟，安尼已经足歹啦，你莫搁换啦，你搁换落去哦，我看天要黑啊啦。啊对，有够拍就好。啊，时间强要袂赴啊，兼要交互你。我即摆要去教大人物食饭，哈，好，小替我结一个，哦，较老实的哦。嘿啦，放心嘛，大伟，顺行哦。今仔一定遐困啊，若要买米，明仔就趁早。哎，大爷，电话要买米，我那就等下明仔食先。啊，免，即马就使买啊！啊，请问你是等下单位要叫米啊？别讲咯，这尔无礼貌。伊是台北警察厅叶妈某都厅长，我若是恁管区叔叔去定时，按关紧行咧。啊，是，小唔知，小心咧，听大字咯，莫唔小计较，水莫洗。我要订米，恁店的米够有够？哦，大姨啊，你几岁就有啊？啊，请问你要几斤啊1万斤。啊，一万斤啊？有啊无啦？啊，有是有啦，啊是讲吼，你也毋捌订过这济米啊？啊，即摆吼订遮济哦，毋知是要创啊吼？老说，我要送个淡水桥头下骹遐散车人大个所在，你有听清楚无？散车人大个所在，啊，为啥要搭去遐咧？别讲咯，来恁讲一句，你问几下解？总督府有一个高级官员要来，这我知，这个高级官员来到咱台北城，一定会来巡视的。是。你想看觅？我敢袂当互伊看到讲咱台北城，还有连一顿饭都食袂饱的百姓，对我来讲，是毋是真无民主咧？是，大人啊，你讲你都对啊！你安尼讲我就知影，我即摆吼随来办吼。小弟，你脚手较紧，1点钟内将米送到位。是，我即时来办吼。等下，米送完了后，直接去酒楼找你叔叔去请款。请款免啦，免遮紧啦。啊，恁公家机关吼，欠1、2个月，这是事上的代志啦。阮吼唔惊恁倒啦。别讲咯，叫你去领钱，你是意见上？我甲你警告，今仔日你若是无去领钱，以后阮伫遮叫的米，你一角钱都领袂着。是，我办了吼，随紧领就是啊啦吼。唔对咧，啊，即摆酒楼咧请人客，啊，我这么请款，敢若无啥好呢。阮若是挑工啊，袂伫长官面头前来付款，安尼才会当互知影讲，阮警方甲百姓来往是清清楚楚的，你知影无？哦，你安尼讲我就知啊，我知影要哪做啊。小弟，这是阮厅长为着要感谢恁头家长期来配合，所特别准备的礼物。到时阵你先煞摕恁头家知无？知，我一定着阮头家啊！阮头家若看到这吼，一定欢喜甲死死混去啦。你阵若表现了好，我可以叫恁头家甲你加薪水，到时阵你嘛是共款，欢喜甲死死混混去啦。多谢，我即摆吼随来办。小等下，一看到长官来时，你就爱将手头的旗啊吼，大力甲我压，要唔然安尼哦，我会大声喊“拉下马西”，知无？哎，那这方面哦，因是比你较厉害啊，免你淡薄教。我叫你来啊，是来做声势、斗闹热，唔是要来制造紧张的，快点啦！嗨！
是查某的。你是台北州的顺查，数日去送吼。嘿，我是。你好，我林凤。豆豆有人辛苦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哎，啊个港铁重要，啊不给叫到贵宾，哈。来，咱大家啊，来敬咱这位为日本来的调查官林凤长官一杯。哎，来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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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咱这位长官确实是无简单的人物，大家想看卖啊？身为台湾人啊，会用个入去这个总督府来担任调查官，来讲，这是毋是真了不起的代志？了不起，了不起！所以去送，你过奖了。无喏，我这是实话实讲嘛。安尼好啦，明仔载吼，我才去安排一趟愈大摊，安尼好。多谢你的好意。我这回转来台湾是有重要的任务。任务？啊是哪一方面啊？啊，好啦，那么来，海骨。所以去送。前一阵仔日本国的国库发生一件窃盗的案件，你知无？这我知啊，不过这是伫日本发生的代志，这甲台湾有啥物关系？国库内面有一个印军票的五仔叫放去。根据情报局目前的资料，因已经转移来到台湾。我就是因为侦办这桩案件来。我那安尼这是大代志哦。大人啊，すみません。阿姨啊，你来遮创啥？你无看？阮当地咧讨论啊国家大事。头呀，我有电话代志哦，要禀告大人啊，连哦，你就知影。什么代志？大人啊，你的顶时哦，三本厅长交代我做的代志哦，我无到1点钟哦，就甲办好啊。三本厅长，你在办啥物代志？是安尼啦，伊叫我吼，我迄边区哦，迄1万斤白米哦，我已经处理好势啊。1万斤白米。是啊，而且哦，伊个代志办煞哦，虽然给1,000块，这是收去。这米都毋是我订，你啥要我1,000块啦？啊，伊讲这是北区的警察厅，要关了民区的百姓食的。大人啊，啊这是好事，你敢是物件双脚双手赞成？赞成？这就超好啊！我根本啥物都毋知影。欺处理，啥个我创治啊？三本厅长根本就无伫台湾，哪有可能有凊彩摕人去订米，就要叫人直接去烧哈？无咯，大人啊，这1万斤的白米吼，毋是小数目咧。啊，你若无认这笔数吼，我比较会倒呢。迄是你大代志啊！对啦，伊搁摕这物件吼，阮头家啦。我讲拢事实，我无袂讲话啦。用人话。1万斤白米。哦。走啊！要骗人吼，无我嘛讲别人，
同知啊，讲我是讲玉兰花啊，掠去抬头咧。啊不，大家排队啦，大家排队啦，大家排队啦。来，排好排好啦。听讲哦，玉兰花聊天顶吼，不是经死啊吗？什么黑白讲死啊？迄是啊臭日本仔讲的啦。聊天顶哦，伊会飞天的阵地啊，哪可能清清楚楚就去遐臭日本仔掠去？莫听黑白讲。来，换老赵，来。哎，安尼讲来吼，你唔有看过聊天顶？什么捌看过尔？我甲伊吼是好朋友，你若唔信啦，问我这兄弟啊，伊上清楚啦。我听讲吼，迄聊天顶有三头六臂，迄真个吼。哎，什么三头六臂？这聊天顶哦，伊是千手千眼。啊，若无啊，那我就将这米啊，多留恁大家啊，对吧？来，这玉兰花啊，你家己一个，走去一个米库内底，在神不知鬼不觉中间，双手摸万几斤的米，一条跳8里，哇，2条跳到有呀，哇！所以派我将米啊来分留恁大家。赞啊！好听吼，本来我是无啥想要讲互恁听啦，好啦。既然恁大家哦，同我拍到变变去，来，我来继续讲给恁听，我再去推一摆。这玉兰花啊，朱宗。是你吼，是我摕来啦。我就知。你哦，较掂的较无棒。来，三位摕着米过来，来，过来哈，来，谢你。这米内底哪有钱？对啊，哪有钱啊？真正是玉兰花在办桌啊，是玉兰花聊天顶啊。咱这日本人摕遐钱吼，就要还人呢。系啊。别讲了，这个玉兰花唔是已经死足久，我会当时唔出现，偏偏在演的时阵，敢别出现啦。好，你教恁爸做，我会互你写足歹看，我会互你死了足歹看。敢着爱遐冲动？对吧？即摆是啥物时机？甲咱警方公然作对的人，绝对毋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物。你哪会迄回事？应该爱甲掠活，看伊是啥物了不起的人物，然后才豆豆仔甲伊刑，搁再甲伊拖出去游街示众，这叫做抬价架高，捌无？你看，也是你有眼光啊。毋过，这个人足歹扭人的呢。掠玉兰花，我全力协助你。对小你看。大家听好，我是顺记礼行100年老店的头家哦。有这个人留落来，无这个人哦，莫挡伫遮哦，妨害我做生意哦。今仔日7天，明仔载就1箍，后日就可博我大赚钱。顺记礼行。站住！太过来了，你莫甲拍死！不是啦，啊，就昨你边的迄间米店倒啦！捌查某，来喊我大细声，几什么代志？哎呀，有听到，较细声。先怎啦？丁个，你啥有够高呢？你安尼凊凊彩彩，就甲迄间恶行恶做的米店撞倒去，实在足钦佩哦！是哦。哎，阿妈啦，我嘛有份呢，你莫甲我钦佩者。啥啦？假使讲，若毋是顶个想出这方法，敢有你的分心哈？喂，阿满啦，喂，是好啦，啊，恁两个吼，一个见面就答袂完啦。大人大种啊，佮跟恁囡仔同款。哎。喂，丁个，我想要甲你来去办代志，你拢无爱教我一寡步数，我以后是要安怎甲你去刑劫中医啊？兴劫中医，唔通，阿满啦，到时阮大名声哦，叫你拍了，明的。你讲这是啥物笑话啊？好，我著骗你这句话，我阿满啊，就算讲无食无困，嘛要学比你较紧啦。哦，我等你。你是哪个款呢？咱们老板可袂出名，你先去讲念起来，还是冤袂煞心。
够有甲我这事吼看在眼内。是阮想要做大弟啊！阿爸啦，你想要拜我为师敢毋是？到以后到安尼，够有气来教你功夫。歹势啦，我本来是去街仔去菜市啊准备要买菜，还毋过听到米店倒了，足欢喜的，咱走倒来，咱袂记买，我想要倒来去买，吼，师傅。大个，啊你真正要收阿阮来做徒弟啊？唔通啦！你是读较歹医生，我互阿爸那一笔钱哦，有够会到台北生活啦，应该是无问题啦。是讲咱两个哦，应该要找一个机会先来走，才袂去拖累着阿爸。是安尼啊？甲我倒一支上大支上肥的猪脚。好好水啊！嘿，又搁是你啊！后菜碗啊，又过来买创啥？我是来甲你买物件，毋是来甲你抢地盘，嘛毋是要来找你冤家。安怎？你无爱做我的生理是？我情愿饿死嘛，要去趁你的钱啊！谁会知吼？搁想要变啥把戏？你莫别看了我无点哦，你留住我无真心。钱哦，我跟你讲，我足济啦，这钱啊，你有看无？哈？钱啊？这毋是钱少哈？你毋捌看过这侪钱对无哈？就算讲哦，你即摆跪咧求我甲你买吼，恁做妈嘛袂记甲你买啦哈！你莫留准这一整工，你一单咧卖猪肉尔，我甘愿来去买牛脚、羊脚、鸡脚、鸭脚，就是袂记买你的猪脚。警官，你别往那顺，我来头前看发生什么代志。你想有问题哦？想要甲你看无钱食饭啦？今日倒可能有啥咧代志？我无钱，你看我无钱，我有钱食落，你现在就吵落来咧，啥嘛无聊？哎呦，我走，大力！钱摕我看啦！啥喏？我也无偷无抢啊，根本有钱犯罪是。无偷无抢来行啥？把钱摕过来！嗨，大人，你叫啥名？詹万，这钱确实是袂少，讲钱倒来。迄阮兄弟啊，互我的啊，阮兄弟伊咧做生意，有钱咧周转，有啥毋对？台北城也无规定讲有钱犯罪啊，你讲对无？无偷无抢来上介好。恁大人相信啦！安怎？你无话通讲啊吼！我有钱啦，我有钱啦，要甲你赢的是。你是？警官，这啥问题是毋是？了解。警官，这啥问题是毋是？了解。这帮，差不多，我用这都是钱啦，你给我进来去啊！什么代志啦？对，阿伯吼，叫他吵日本警察，来去警察厅问话啊呢。啊，要啥物件先让警察抓去？我是听人咧讲哦，这警察咧怀疑阿伯啊，雄雄有遐侪钱，所以甲抓去啊。呀，这个阿伯啊，那这样无细事啦。对啊，这日本警察来咧问人哦，是足凶的呢，莫讲查某挡袂牢，有当时连查甫都挡袂牢，你也赶紧想啥办法啦。你甲我放开啦！我到底是做毋对什么代志？无你莫甲我讲一个理由啊！你紧着下，早晚老你知是什么原因啊？
丁哥，啊你看内底有啥奇怪所在无啊？这个银票甲一般的银票看起来并无啥物差别，但有讲这顶头的号码有问题。日本国库印台白用头提起迄个模啊，都是这个号码开头。既然模啊去用头提起，就无可能搁在意。是安怎？这个银票拢总是迄个号码开头。哦，那安尼你的意思是讲，这笔钱就是你用头提起的模啊所印出来，对不对？你出路的呢？我就甲讲，这钱是我兄弟互我。啊，你讲啥物号码问题？你去怪因头啊？你怪来怪头，甲恁想要创啥？这跟我啥物关系啊？哎，你甲头来辩解哈，我调查过啊，你的quyền力啊，我真清楚。你伫台北州啊，除了要做过聊天互因兜查某囡仔以外，根本就无啥物亲人。你讲你有兄弟咧做买卖，是啥？嘿，是我较早换徛的，伊是要等伊福建啊？而且我嘛毋知伊伫倒位，不过这个钱是千金万块拢伊互我，但是我你若毋相信，你会当去福建找伊啊？啊，你甲恁爸咧装痟的哦哈！你若讲要去日本，安尼我毋得去日本查。你是甲我当作食饱样无代志做哈？怎摆？聊天户的小弟，是毋是就是叫兰花聊天顶？过去你捌伫咧因兜做过查某囡仔，即摆身躯阁有即批银票，你讲，这是毋是甲叫兰花聊天顶有关系？我毋知啦，咱伊两个吼嘛毋知死对倒位去，这个钱真是甲伊两个拢无关系啊！两个？我是自头至尾都无讲两个哦，是你讲的哦。囝仔安尼讲即个案件，毋通还阁有共犯。但你我啥物话拢毋知，你莫问我。莫问你，我了了创啥？丁哥啊，这种啊共犯人啊逼头顶的代志，我上介厉害。你放心，我会予伊为虾米会拢毋知影，甲虾米会拢知影。你休困，这代志交互我就好。莫讲吼，叫你莫讲。你免继续你阿结婚着，我无办法啦，要别讲。司机长，嘿，这个查某囡仔交我审问，以后这件代志你毋免管。哎，啊，毋过伊是这，啊，去法大个所在。嘿，对我先行啊。咁这是有款代志。我徛远吼，听无啥清楚啦。但是以我所知影，迄蔡警察掠阿某男生伊钱多啦，是遐钱哦，真正有问题啊。这真正受啥问题？嘛是阿某人去用掠尔，佫会拖入着更加侪无辜的人。讲起来，咱是害着人，你知无？大个啊，咱嘛毋是挑工的啊，即摆莫想遐啦，赶紧想一个办法救阿某人较要紧啦。
阿爸，我无看，安尼好无？我叫是玉兰花，是啥物了不起的任务？原来是你。你是凭啥物认为我就是玉兰花？昨晚的档案我已经看过，我也料想会到玉兰花一定会来救。果然许扣我约甲准。阿婉啊，是无辜的，伊甲这件代志一点仔关系都无。我知影伊是无迄个才调，也毋过有。传说中的玉兰花是一个行劫中义的人，伊为着要劫负债，常常甲日本政府咧作对。只一点，我会用个放目无甲你计较。也毋过，伊偷摕日本国库内底印军票的簿仔，偷偷印钱放在你家己的落地仔内，无处事理，凭这一点，我就袂当帮你啥。什么无啊？我是唔知啦。就算讲我有迄个无啊，我嘛无迄个技术来印军票。无毋对，钱我是为迄个日本人厝的摕出来。你阵若要调查，应该去找迄个日本人下手才对啊。你若是讲老实话，我不但会帮恁一件，并且呢，这件代志我会用个当作有捌发生。你唔通袂记，我是恁日本政府上届偷听玉兰花大贼股。恁日本政府用尽办法要抓我，反倒转来你煞要放我。讲起来，我也毋惊你知影。虽然我是总统府的官员，也毋过我嘛是台湾人，我也共款爱台湾，替日本人做代志，毋是我甘愿。也毋过，也只有这个方法，我才会用偷偷为台湾来效力。话搁讲倒转来，假使若是有人敢向我的声誉挑战，我也绝对会放手。伫日本呢，我不时都会听人讲你的义行。也毋过，当我以为讲钱是你偷赢的时，我会讲对你是非常非常的失望。所以你今日埋伏直接等我，只是想要证明这件代志是毋是我做。也毋过，我咧街啊，才给你记一摆面，你就遮简单就相信我。我相信我家己的判断。我才凭你为了要救这散车人，甲私自硬拗迄1万斤的白米，我搁较无迄个理由无相信。又啥？讲坦白，军票簿仔失窃的代志，我需要你的协助。你甲我讲，迄个日本人住伫倒？也若阿婉，伫迄代志还袂清楚以前，伊必须要留伫